将军，水备好了。最后留下的亲卫低着头道：“出去。”是。蓝湛抱起已浑身是汗的魏婴，直接丢进浴桶里，冷眼看着他挣出水面，绑在一起的双手攀在边上不停咳嗽，站都站不起来，像被暴雨无情拍打过的芭蕉，可怜又柔弱。蓝湛把附在他脸上的湿发拨开，那些脏污都被冲去后，面容如春日桃花，又粉又嫩，那双红红的眼更是清如春水，又纯又勾人，真是一副好皮相。魏婴看蓝湛的架势是要来真的，心中恐慌，昆香控制不住地露出几丝，清甜不腻，却带着几分幽密，引人遐想。用昆香勾引本王，昆则在钱元面前放信香，便是求欢之意。同理，钱元若对一个昆则有意，便会放出钱香。但蓝湛钱香并无回应，看出他眼底戏谑，魏婴羞耻的泪花在眼里打转，只好再次服软。不，奴没有，奴只伺候过温二殿下，不佩服是王爷。蓝湛因那怪癖，从不让昆泽近身，连姑苏皇帝安排的美人都看不上，洁身自好也是出了名的。魏婴就不信自己都这般说了，他还受得了？蓝湛一顿，盯着魏婴那张绝美的脸，意味不明的笑了。是吗？小骗子，破了身的昆，可没这么干净甜美的昆香。本王好奇，你究竟是谁派来的？若真是温朝的侍奴，怕早被享用过，他留下在身边的昆泽都只会暖床。手指在他锁骨上划过，轻佻极了。没想到蓝忘机如此难搞，魏婴欲蹲身往桶里埋，却被蓝湛按在桶边，无法动弹。文明和谐，魏婴带着哭腔承认：我是夷陵魏国皇子魏婴，要去兰陵和亲的，战王不能碰我。惊惧之下，他的昆香更是散了满帐。蓝湛不是柳下惠，美味当前，钱香终于被引诱了出来，霸道又凌厉。魏婴的信香完全被碾碎，魏婴背对着他，全不知身后钱元的眼底玉色。呵，胆大包天的小骗子！和亲队伍早离，那位夷陵的小殿下还亲自与本王致谢救命之恩，莫非你是说他是假的？本王可不信。你闻闻自己的昆香，真浓。皇族昆则皆习控香之术，昆香只会在夫君跟前袒露，你的昆香快把本王包得密不透风。他是假的，我是真的。送亲的人定然认得我。至于控香术，他是皇族公子，自然学过，只是不知为何现下未能控制住自己的昆香。且不说此时送亲队已进兰陵境内，无法追赶，本王还有军务在身，为何要为你一个小骗子耽搁时间？如今你唯有一个身份，便是本王的俘虏。蓝湛将水灵灵的大美人捏得腿软，很快爆了出来。小骗子还嘴硬，魏国殿下怎会管控不住自己的昆香？信香才是最好的调情药。当魏婴的昆香被蓝湛的钱香慢慢征服时，他的身体便失去了所有主动权，毫无防备地完全打开，并做好了容纳所有的准备。小骗子，你还没老实交代，你究竟是谁？我真的没骗人，我是魏国皇子魏婴，你已不是魏国皇子魏婴。我是……他还未明白蓝湛意思。我真的是乖孩子，你是本王的战俘，每一处都属于本王，以后只能乖乖待在本王身边，明白了吗？真是不乖的坏孩子。蓝湛冷叹一口气，把他狠狠教训了一顿。你欺负我，我讨厌你。我就是魏婴，他哭得伤心极了，我才不做俘虏，娇气罢了。你是魏婴，但也只是魏婴，不是那十子魏国皇子。魏国皇子已去兰陵联姻，做了金光善的后妃，记住了吗？蓝湛循循善诱，魏婴哭得迷迷糊糊，过了好一会儿才明白过来，可那个是假，无论真假，那就是魏国皇子，明白了吗？蓝湛摸摸他的脸，魏婴，你回不去了，即便你证明身份为真，又能如何？独自一坤在外数日，传出去两国颜面何存？回去了也不过白绫一条或毒酒一杯。再者，要不是本王救你，你便要被温朝抓走了，怎么算？本王也是你的恩人。都说救命之恩，以身相许，你继续给了本王，若敢逃跑，姑便亲自断了你的腿，让你哪都不能去。强买强卖。
着实厚如城墙的脸皮。魏婴腹诽不已，但小妖被掐在蓝湛手中，也不敢反驳，老老实实点头，懂了。魏婴垂头丧气的模样，就像蔫巴的鲜花，没有一点鲜活之气。蓝湛看着心里不舒服，把他抱进怀里，不容拒绝的语气十指相扣，淡淡允诺，只要你乖巧听话，本王定会给你更尊贵的身份。啊，是姑苏战王的专属俘虏吗？那我可真是万分荣幸。魏婴恨他强占，故阴阳怪气。蓝湛咬住他的唇，小殿下庆功台上的一举一动，不就想引本王上钩吗？本王如今乖乖咬耳，您怎又后悔了？呜呜，我引你个鬼！没良心的渣钱，倒打一耙，好生不要脸！滚出去！魏婴报以一通乱拳。蓝湛不想再刺激他，老老实实的出去了，却命亲卫看守住军帐，不准里边的人出去，也不准任何人靠近。去了另一处专门处理军务的大帐，军医兼幕僚看着他脖子上那些猫爪痕，笑眯眯道：“啧，看来王爷艳福不浅，也不怕来日东窗事发，那位夷陵小殿下给你一刀。明明发现了那是个冒牌货，却顺水推舟把真的魏国殿下塞进了自己战俘营，还帮忙扫尾，将送亲队早早送走，如今更是把人吃干抹净，啧，真狗！他永远不会知道。”蓝湛给自己倒了杯茶，姑能给他更好的，天下独一份的尊贵。呸！明明是想挑拨是非，给兰陵夷陵埋钉子，还想拉云梦下水。不过荣某就喜欢王爷这份不要脸的自信。荣幕僚打开扇子摇了摇，魏婴嫌身上黏腻，又叫了一汤水，亲卫很快提了新的热水过来。魏婴泡在热水里，一寸寸擦洗干净，看到脚腕上都有牙印，气哼不已，上辈子指不定是狗托生的。洗完未马上起身，而是整个人慢慢泡进水里。无人看见，魏婴在水下的微微一笑，那是一切尽在掌握的得意和满意。才貌双全，前程似锦的姑苏战王蓝忘机和沉迷酒色、垂垂老矣的兰陵皇帝金光善，一个洁身自好年富力强，一个妻妾成群子孙满堂，聪明人都知道要选谁。与其被当成可随意舍弃的棋子，不如狠下心来赌一把。乱世之中纵横捭阖，能笑到最后的人才是胜利者。这场逐鹿之局，即便我魏婴不能直接上场，也能背后执棋，而蓝忘机是他最坚硬的盾，亦是他最锋利的矛。谁是猎人，谁是猎物，不到最后一刻，谁又知道呢？